说到手工的臭豆腐美味，就一定不能够忘了民丰手工臭豆腐。在这开业8年的时间，每天只要一开店，客人马上就络绎不绝前来解馋。锅子一开火，臭味变香气，小吃变美味。老板就像是魔法师一般，将臭豆腐变成一碗碗、一盘盘的美味。我们的臭豆腐之所以好吃，是选择手工的，至于酱料都是选择最好的原料调制而成。老板说，他选用的纯手工臭豆腐的成本可是比一般的臭豆腐还要高哦，而且油炸的方式也是老板的独门配包。一锅油温维持160度，另一锅则一直保持180度以上的温度。豆腐一下，热油舞动着，交织出一场动人的豆腐舞。眼一间，手一甩，快速的手法让豆腐跳进了另一锅。酥脆的臭豆腐上桌喽！金黄的外表带有鲜嫩的内层，再搭上店家独特的酱汁，以及选用梨山高丽做成的泡菜，三者合而为一的美味，可是众家名人的最爱。来到通化夜市，可别忘了来到这走一遭，吃上一盘可口的香炸臭豆腐哦！我们的臭豆腐除了有香炸的以外，其他麻辣的、常旺的都很好吃，人客你一定要来吃看卖哦。